来，乡亲啊，刷落来要来关心今仔日的台北股市是史上上惨。收盘的时阵，大落到1807点，落破到2万点的大关，啊，台积电嘛落88点。另外有超过300间的公司一度来拔停，其中包括着鸿海甲联发科。专家讲，欧洲、美国甲日本股市最近拢大落。 台北股市嘛闪袂过，经济部长郭志辉嘛讲，面对全球的股灾，大家要有准备。坐飞天车行到发甲大细声，这可能是股民最近的心情，因为今日台股败破2万点。经济部长郭志辉讲，面对全世界的股灾，大家要有相当的准备。是景气循环的一部分，环境影响经济非常多。 嗰一个股市东上台股，今日早盘一直到早起11点为止，捌败1700点，唔啦掼破半年线，佮创下纪录。宽达股台积电嘛跌破900块，鸿海甲联发科甚至捌倒定。非农就业的数字啊，原先所谓的这个降息的这个预期，转而为对美国经济的担忧，美股在上周五持续的大跌，那同时今天早盘日股重挫的情况之下，也使得台股备受压力哦。国际利空的消息嘛有几啊件，包括中东的紧张局势有可能更较严重，进一步推升地缘政治风险。股神巴菲特听讲卖真济苹果股票，嘛影响到市场的信心。黄仁勋今年推出的新晶片，和外国媒体讲有缺陷大的延期交会。虽然回答发言人讲无这个代志，不过这几项国际消息拢影响到全球的股市。美股这边包括财报跟台股相关的这些法说的内容，各大云端厂反映出对 AI 积极的资本投入，但同时获利营收成长的数字没那么快反映上来。那当然，对于 AI 的前景，短期之间会有一定程度的疑虑。所来8月底回答上新的财报，以及9月份苹果有新手机的发表，专家认为讲有可能佮带动台股慢慢啊起价，只是讲底线这难免有变化。面对股市念伊悬念伊低，股民一定要调整好心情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